哎，各位，话说呀，那刘备的军师诸葛孔明决定要亲自前往江东吴郡，向孙权劝说呀，要合力攻打曹操。不久，只见孔明来到了孙权帐中，他就说道啊：“哎，师兄，等一等啊！先拿了这个再说吧。这什么呀？哎，当时孔明拿的羽扇啊。哦，哎，这羽扇哪来的呀？我在神来居里头找到的。不是说了吗？咱们在当时真带了好多东西回来呢。哦，真的吗？那还有什么东西啊？还有刘备的双股剑，张飞的点钢矛，关羽的青龙刀和吕布的赤兔马。赤兔马？哎，等会儿，你说这些东西怎么都……这些东西啊，其实咱们都没带回来啊！就知道你在胡说。我说呢，这些东西怎么可能嘛？啊，对了，说了老半天，咱们到底带了哪些东西回来呀？哎，其实东西也不多。哎，不过刚才呀，我倒是真翻到一样东西。哦，什么东西啊？就一张图啊，也不知道写的是什么，就记得里头有8个字，写着“天地风云龙虎蛇鸟”。天地风云龙虎蛇鸟。八阵图，名震天下的八阵图在咱们神来居里头。哎，赶紧的，荣哥，快去把那张图找出来，快！哎，快去快回啊！八阵图，真的假的呀？哎，等蓉儿找出来呀，就知道是不是真的。各位，咱们说到啊，这诸葛孔明终于成功的劝说了江东的孙权呐，要一起联手对抗曹操。于是的孙权呐，就命大将周瑜、周公瑾担任联军总督督。有一回呀，这周瑜看见了曹操的水战，哟，没想到这一向不善水战的曹操大军，却在蔡妹张允的带领之下是训练有素啊。这周瑜这一下就紧张喽。哎，后来呀，他就想了一招反间计，让曹操啊，因为怀疑蔡妹张允有2心，就下令将他们处死。于是呀，这蔡妹张允一死，曹操的水军可就好对付喽。哎，不过话说，这周瑜虽然除掉了蔡妹张允一大忧患呐，但是在真正令他烦恼的，却是那刘备的军师诸葛孔明。其实啊，这周瑜一见到了孔明的足智多谋，竟然比自己还要聪明啊，他就明白这个人呐，将来必会是江东的一大忧患，就一直心想啊，要谋害孔明。话说有一天呐，这周瑜就找来了孔明，问道说：“先生，这北方曹操大军不久将会南侵江东，敢问先生，要是水上作战，什么武器最好呢？”这孔明就说呀：“自然是弓箭最厉害了。”这周瑜一听啊，就顺水推舟地说：“哈哈哈哈哈！先生果然英明啊，与我所见略同。不过咱们军中现在正缺箭呢，还请先生能够在10日之内协助造出10万支箭，以充军备。”这孔明一听啊，就想了想说：“10日，拖延过久，恐怕会延误到军中大事啊。3日，只需3日，定向都督交出10万支箭。”这周瑜一听啊，孔明中了圈套，就赶紧说：“好哦，军中无戏言，还请先生赶紧立下军令状，3日之后若交不出箭来，军法处置。”此时啊，在一旁的东吴将领鲁肃一听了，却替孔明捏了一把冷汗呐。这3日之内啊，要造出10万支箭，那简直是难上加难呐。而那孔明呢，却是说：“鲁肃啊，你只需借我20艘船，数百名士兵，在船上预备好黑布、稻草，3日之后便知晓了。”不过这1天过去，2天过去，孔明却不见动静啊。等到了最后期限的第3天，
这孔明就吩咐士兵们将20艘船连在一块，一字排开驶向北岸。这一天呐，是浓阴大雾，伸手不见五指啊！眼见呐，这船队就要到了曹操的水寨了。这个时候，孔明又吩咐众士兵们擂鼓呐喊。曹操的士兵一看，赶紧回营跟曹操说：“启禀丞相，江上浓阴大雾，东吴军队突发进攻，该如何迎战？还请丞相定夺。”这曹操想了想说：“浓阴大雾，突发出击，必有埋伏。来呀，命令3000弓箭手速到江边，乱箭狂射。”只见曹营的3000弓弩军动作迅速，个个是弯弓搭箭，刷刷刷刷。这一丛又一丛的羽箭纷纷射向了船上的稻草树上。不到一会儿呀，这船上是密密麻麻插满了弓箭。这孔明一看，就立刻下令军士们开船回营，还吩咐士兵们高喊着：“谢曹丞相赐箭！”等那曹操明白过来，已经是后悔莫及了。20艘战船，10万多支箭满载而归呀！在江边等候多时的周瑜一看，是吓傻了眼呐，心中是恼怒万分，但又不得不佩服诸葛孔明的神机妙算。不过各位，话说这孔明将计就计，利用周瑜的伎俩，替联军获得了10万多支箭。眼看大战在即，兵马、粮草、武器样样具备联军总督督周瑜，这下可是势在必行啊！各位，一场精彩可期的大战就此展开，胜负到底如何呢？咱们下回分解。